是常荣。今天我们来学这个单词。Potato， 土豆。我们一起来看下面的例句呗。Mary bought some potatoes。玛丽买了一些土豆。Bought， 买。Some，一些。收看常荣的其他节目，下个单词见。